你们卖牌楼人家淹水的时候要坐船啊，还是什么之类的 ？OK。淹水啊，绝壁淹水啊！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是在找这牌楼呢，这个时间是最好去survey的。为什么呢 ？OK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啊。因为昨天绝壁下一整天的雨，所以很多地方都会镇水啊。在做着这个公寓的 agent 就会讲，哎呀，现在最好他们的时机可以供给这种卖这个牌楼的啊。他讲，哎，你看我们公寓不会淹水，那你们卖牌楼人家淹水的时候要坐船啊，还是什么之类的 ？OK。这样呢，今天我就会很好的心态，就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样现在就是我们可以更好的证明给顾客知道啊，我们这个地方是不会镇水的。这样子这个时机可以讲的就是很好啊。如果你是找这牌楼，你就知道哪一些牌楼它是不会镇水，哪个区是不会镇水啊。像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你知道这个地区啊它会镇水啊，你还会开车进去吗？不会是吗？你不会选择买一条船，然后下进去嘛，对不对？也是等它退了你才进嘛，对不对？像今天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就是说你看到淹水区，你就不要买咯。像今天对于我来说，这个也是一个很好的时机，跟顾客分享啊，这个地方是不会淹水的。OK， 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结束。如果你们有知道哪一些地区呢，它是会淹水的，也欢迎大家在以下comment一下，为什么呢？可以让大家知道哪一些地区它是淹水区啊，可以帮助大家可以避坑啦。OK， 然后呢，你们有什么想知道更多的房产知识，你们也可以在以下留言告诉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。